贫墙的内部布满了户户连接的房间，啊，这一条呢是运兵道，而外面的呢是眺望台。走到这里以后啊，看这里的每一个房间，你没有发现每一个房间呢都有这么一口钟，它是干什么用的呢？其实啊，是发现敌人来犯的时候，只要敲响这口钟，一传十，十传百的这种方法传达给城堡里的每一个士兵，这是不是特别的厉害？终于是爬上来了，爬上来之后啊，大家看，整个城堡的内部结构啊，错综复杂，就像迷宫一样。古人采用了五纵三横棋盘式的结构，城内呢就像迷宫一样，院院相通，户户相连。就算当年你自身打进来了，也会把它弄得晕头转向。襄邑古堡位于山西晋城，